日，大 S 和老公汪小菲夫妻两共同参加了一档明星夫妻观察类真人秀《幸福三重奏》，而备受网友们的关注与讨论。在最新一期《幸福三重奏》的节目中，妹妹小 S 千里跋涉做客姐姐大 S 夫妻家中。节目里小 S 一到场就上演了各种小姨子、姐夫吃醋争宠的戏码，小 S 人都还没到，就在途中先打电话给姐夫汪小菲，和姐夫一发斗嘴后，小 S 完全无言。后来要求和姐姐大 S 讲话，汪小菲说大 S 在洗手间，一上得要两钟头，让小 S 只好挂断电话。小 S 一到，让汪小菲与大 S 原本甜蜜宁静的相处模式完全被打乱，小 S 时不时就争宠，像是争夺床铺。大 S 直接表明让汪小菲睡沙发，让他只好落寞独自坐在餐桌。小 S 更走过去取笑汪小菲，你坐在这也行啊，这不会太静态呀。更说他主持以来从没遇过节目出现这样状态。接着大 S 出口气问他的猫为什么取名为牛奶，小 S 马上抢答，我知道啊，泡沫之夏，我是你的粉丝耶。接着镜头转向一脸傻萌的汪小菲，他完全不知由来，原来是泡沫之夏剧中情节。大 S 因此还创作黑猫与牛奶歌词，汪小菲在此时完全占下风，只好夸奖大 S 做饭真香啊。但没想到小 S 也紧接着赞美了起来，汪小菲立刻不服气了，顺势在老婆大 S 脸上亲了一口。小 S 尴尬问，那我是不是也要亲啊，看见两人这么会争宠斗嘴。大 S 哭笑不得，认为就是他们特有的互动方式，两人以我为抢夺目标，我觉得很好笑。大 S 还说他们两人仿佛天生相克一样，见面就互呛。其实此前在康熙来了节目中，大 S 也有自曝小 S 和汪小菲两人还因为谁进产房陪他生宝宝而发生丁职吵架，两人直到大 S 要进产房前还在争论。还有此前在康熙来了中，小 S 又吐槽过汪小菲，说他女儿穿的土，还声称他对大 S 说以后他们的女儿一定要穿的时髦像一样。不过虽然小 S 和汪小菲两人经常互呛斗嘴，还互争大 S 的宠，仿佛天生相克一样，但其实两人关系很好，都互相力挺对方，他们家真的是很有爱的一大家子。小 S 此前就发微博力挺汪小菲真男人，小 S 生第三个女儿，汪小菲还发微博声称为他紧张，因为大家都是一家人。小八在这想说，大 S 一家真的很温馨有爱，感觉是非常幸福的一家人。大 S 自己也真的好幸运，老公妹妹都宠爱他，你们羡慕他吗？